继续来看的是头城近海出现大白鲨，耿峰渔民上周六在距离外澳冲浪区不远的定制渔网内捕获一尾重 1.5 吨长6米的大白鲨，所幸及时捕获，否则大白鲨出没恐怕威胁到冲浪游客的安全。这尾被耿峰福长78号渔船在定制渔网内捕获的大白鲨，体型非常巨硕，长达6米，重更是 1.5 吨，吸引了许多渔民以及游客围观拍照。船主表示，这尾凶猛的大白鲨出现在外澳冲浪区3公里处的定制渔网内，还好及时将它捕捞上岸，否则恐怕会威胁到冲浪客的安全。现在讲大白鲨的话，就这种的，所以哦，我也感觉讲今仔日哦，等下只不过跟做一个攻击，因为哦，这在这个咱的冲浪区附近哦，我来抓起来，所以感觉讲跟做一件好事同款的。我觉得大白鲨现在去攻击遐。对，即摆就是伊拄在你附近尔嘛，因为这只要最近只要15米左右，所以只不过抓起来哦。对咱这冲浪客吼，一个较安心啦呢。这咱即马吼爱真注意，比如讲像咱这外澳啊吼，咱夜班沿海这样吼，冲浪客啊，这个戏水这侪吼，哇，那像这大白鲨哦，这实在是感觉讲真危险啦。这家仔还没有抓到，家仔没有抓到，大家要小心。以后吼，以后嘛是爱注意，见有大白鲨来哦，可能这一方面我们要注意一下，这个安全哦，绝对别再忽视的。船主研判，这尾大白鲨应该是为了捕杀猎物而误闯定制渔网内，是捕鱼40年来首次遇到这么大的大白鲨，让他们费了好一番功夫才顺利捕获。自阮爸的手吼，经营这渔场吼40几年啊，也毋捌讲看到这种这大尾的鱼，而且吼毋捌亲入到这咱这这外的沿岸的安尼，这么近的海域安尼。几千人的家伙。哦，这人我规身人拢锁住，你看，哦，伊有电鬼出去，太厉害。我咧锁啊吼，这大块一路去等伊。哎，这种招式就是我们这样。船主将大白鲨卖给友人，并将大白鲨的牙齿留下来做纪念，为渔民的生活留下难忘回忆。宜兰新闻记者石世民采访报道。